大家好，今天我们看一台这个工换机的维修。这工换机的故障呢，一开始是没有声音，开机继电器是可以吸合的，但是没有声音。你看一下，这个我已经拆开了，没有声音呢，这个问题我已经找着了。首先呢，它这个信号是从这个地方输入通过一个自动切换芯片，然后过来之后通过这里加到这个电位器。然后通过电位器调整音量之后，然后再通过这边的前级运算放大，然后通过这一根线呢加到这个跨线。它这个工换机带一个前级和后级的那个跨线，就是说这个工换机拔掉这边的后边这个跨线呢，可以当纯后级用。你看一下这个跨线。就是这两个跨线，如果说拔掉的话呢，它是前级和后级，就是说断开用的。拔掉的话呢，可以这个工换机可以断开前级，只当纯后级工换用，也可以从这里接一个效果器，数字效果器再用，是这个意思。然后信号通过跨线，然后再从这里过来之后，然后加到工换机。这个问题呢，就是一开始没有声音呢，我们首先会用这个示波器先测，从这个地方，这里是有音频信号的，然后到这里有音频信号，说明这一路是正常的。然后到这个前级运算放大完了之后呢，这里还是有音频信号，然后我们测有没有信号有没有加到工换机，结果测这里呢，它这个信号是没有加到这个地方的。正在测的时候呢，这个线稍微一动，它就正常了，这说明问题是这个地方接触不好。这个工换机有一个通病，它这个地方有时候经常接触不好。所以说一般情况下呢，如果不需要当纯后级用的话呢，我们会把这个跨线从这里拔掉，直接让前级的这个信号加到工换板子上就可以了。这一路这个不用了，因为它这里好容易出问题。现在我开机试一下，看到没有？我一活动这里它就有声音了，现在是没有声音。一动那个位置呢就有声音了，所以说把这里掐掉，直接插上就可以了。这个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它这个工换机以前是修过的，这地方以前烧过呢，有可能是它这个调这个偏置电流这个电位器有问题。现在我们可以看到这两个灯亮度是不一样的，正常情况下这两个灯要调成一样。这两个灯是什么意思呢？这个电位器是调这个供放管的偏置电流，大家应该知道这个偏置电流越大呢，它的音质越好，然后功耗越大，管子发热量大。当然了，这个也不能调太大，不能因为追求音质的话，这个散热如果不好的话，管子容易烧。偏置电流这厂家设定好的，它有一个指示灯，我们可以看到没有？调的最亮就是它是最大的时候，一般不要调到最亮，调到这个稍微能看见点亮度就可以，尽量不要让偏置电流太大。这是一个静态的这个电流，静态电流呢，它是工作在这个加雷状态的。还有一些工换机呢，它没有这个指示灯，就是说你不知道这个偏置电流到底调多大。还有一个方法就是说呢，你可以摸这个工换机的管子，在没有信号输入的情况下，如果管子不发烫的话，说明这个偏置应该是正常的。如果说是没有信号输入的情况下，就是说工换机在正常开机不工作的情况下，如果管子很烫的话，说明你这个偏置电流比较大，一定要减小一下，这样比较耐用。这个问题我们找着了呢，下一步我们把这个工换板子拆出来之后，然后把这个电位器换掉。还有一个就是说检查一下看有没有虚焊的地方，这个工换机有时候还好虚焊，其他的应该没有什么太大问题。最后把这个跨线跨过来就可以了。我们拔这种插排的时候呢，它不是有这个封胶吗？如果是你硬拔的话，有可能把这个线拔断，或者说把焊盘都拔掉。要用这个热风枪加热一下，
然后就很好拔了。好，现在主板已经拆出来了。首先，我们先对这2个电位器进行处理一下，调偏置电流的，把它更换了就可以了。哦，这一个是应该是换过的，这个没换过。这个电位器如果出问题的话呢，很容易烧这个功放管。这个电位器呢是331，331就是330欧的。我们可以换一个330欧的电位器。当然了，如果你想耐用的话呢，这个电位器可以用电阻代替，就是330欧，我们可以用一个它的一半，阻值的一半，然后用一个固定电阻去代替，这样它这个板子是比较耐用的。阻值最好是取一半，330、150、160多欧，我们就用一个150欧的电阻直接代替就行，这样它这个电位器就不容易坏了。要不有些功放板它是没有这个可调电位器的，一般都是用电阻，一般都是固定电阻。我们直接换2个固定电阻就可以，然后再检查一下，看其他地方有没有虚焊的地方。这个大概看了一下呢，应该是没有明显虚焊的地方。像这功放板虚焊呢，一般容易虚焊的是那种7812。那种3.6文压，它那个是容易虚焊的。再看一下这边它是之前修过的，看一下应该是没有问题。你把这2个电阻夹上就可以了。好，现在我们再装上试一下。先不，我们把这个跨线去掉。它正常的信号流程呢是从这的，通过这根线到这个跨线，然后再通过这根线到功放板。我们直接不要这个跨线了，直接让功放板直接接这里就可以了。现在可以看到这2个指示灯的亮度是完全一样的，因为我们是用的固定150欧的电阻，所以说它电流是一样的。正常了，当然就声音现在也正常了，没有失真。然后功放管现在也不热。我们再试一下另一个通道。好，那这个功放章就修复了，主要修的就是这个位置。故障原因呢，就是由于这个跨线的地方接触不良造成的声音有失真，还有时候没有声音。把这地方去掉就可以了。那本次视频就到这了，感谢大家观看。